山西寒。刚才嘴里哼的是啥了？没啥，歌呗。小九啊，现在是小升初的关键阶段，不是嘻嘻哈哈的时候。你这样每天心不在焉的，能考上一中吗？唱歌怎么就心不在焉了？看看你爷爷呀，唱了一辈子的戏，有啥名堂了？我爷爷咋了？多威风啊！上次我布置给你的作文写的怎么样了？先吃饭，吃完了读给我听。我声音哑了，你们自己看。大河之中的梦没有定处，划过万飞过一个海鸥，大江湖的风呼啸而过。小小，你认识这吗？谁？周杰伦，我的偶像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不知道。啊？不会吧？你个土鳖！王鑫，你给我站住！商量金钱平，我又听准了你的庄，公主开脑洞，赠你100元，300两拿回家去。杨二郎命你儿难学，怕是言自读诗来。太平年间，把荣祥为太为和。哎呀，啊呵！金榜题名，龙虎春，为官清正，下令命。
肝胆裂碎。爷爷，您唱的是《周游回府的众人》吧？你听过？我爷爷以前爱听，我从他留下的碟片里听的，是李爱琴老师唱的。哎，现在日间人们对这些传统的东西都不感兴趣了，这亲情啊，早就被遗忘了。爷爷，您教我唱戏吧。呵呵，你这小子，还是好好念书吧，唱戏能有个啥出息？西湖山水怀旧，憔悴难对满年秋。霜染丹枫，寒林瘦，不堪回首。您愿意教我唱戏了吗？我今天既然能带你来，而后你要好好学。从前我爷爷是唱戏的，他说拜入师门要写拜师帖，送大红包。我秦小小今天什么都没准备，就给师傅磕3个头。接下来一定跟您好好学。唉，如今这个时候还有人愿意学祖宗的技艺，我已经很高兴了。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去年今儿此门中，人面桃花相映红，人面不知何此去。自从老秦走了以后，看戏的人越来越少了，剧团也就给散了。记着，从今以后，不管台底下有人没人，这是唱给自己听的，不是唱给别人听的。嗯。我看看，哎。爸，我不吃饭了。这样是圆的，对吧？
我布置给你的作文写的怎么样了？稻草人，当黎明的第一缕阳光轻拂大地时，他合上用稻草编织的双眼，想象着那温暖的触摸是自由的拥抱。当微风拂过，他仿佛能嗅到海的咸涩，想象着远方蔚蓝的天空和帆船掠过的云朵。虽然他身为一束稻草，却怀揣着属于天空的梦想。老豆，你们不是有剧团吗？有人托付我问问你，听说手上要搞什么非物质文化遗产，简单点说，也就是民俗文化，你们愿不愿意去？我那个剧团又解散了。哦，难得最近没人念叨了，那我就再去问问别人。好吧，好吧，那我答应你，反正我那些老家伙就是闲着没事儿，那就这样定了吧。行，那就这么定。对。哎呀，老夫虽然离开江湖，但江湖上流传着我的传说呀！哈哈哈哈哈哈。爸，下周3我可能没时间写作文了。你作业很多吗？我要跟着剧团去大剧院演出。这次我不管你同不同意，我都去定了。小小啊，学戏很辛苦的，不是你想的那么好玩。这不仅仅是为了我自己的梦想，也是为了窦爷爷他们剧团的梦想。窦爷爷？是家住鱼口那个窦爷爷？对呀。老秦，你咋不让建国学戏的？我整天在那玩的。哎，他身体条件不行，没天赋，那成不了角儿。爹这一辈子也没存多少钱，也没让你们过上好日子，这点钱就留给剧团吧。你回头告诉老窦，在这800里秦川，不能没有秦腔啊！爹，秦腔不能在咱这儿地儿断了钟啊！这是你爷爷留给剧团的经费，明天啊，拿给你老窦爷爷。爸，你同意了？明天排练啊，爸送你过去。爷爷，窦叔，小秦，是我，陈叔，李叔。哦，我是建国。我就说这小子跟我这么有缘的，这原来是老秦的孙子。爷爷，窦叔，这是我爹留给咱们剧团的，他临走的时候嘱咐我，一定要把钱交给您，说别让咱们剧团散了。既然大家都到了，咱们开始练吧。好。
20年后的今天，我依然站在秦腔的舞台上，走上这条路，既是那天放学路上的巧合，又是埋藏在我血脉里的选择。回看那些老照片，我永远不会忘记的是那个阳光灿烂的午后，田野里穿着戏服的稻草人，和放学路上老豆那段雄浑的秦腔。